你们尝过这种爆辣的爆米花吗？加入爆辣油和魔鬼辣椒面。这爆米花怎么是红色的？嘿嘿，你尝一下就知道了。哇哦，新口味，我喜欢。真香。辣治不了你，就用爆麻来治治你。先来上新鲜的麻椒，再来上老花椒和老麻椒，放入魔鬼辣捣碎。哇，烤鱼我喜欢。等下加上我的秘制料就可以吃了。不麻吗？感觉嘴巴在跳舞，我喜欢。真香。我去，这是舌头？当然，不信让粉丝告诉你这是什么舌头。这玩意儿长得跟个鞋拔子一样，它能好吃吗？香得很，你可别吃哦。这么好吃吗？我也来尝尝。真香。这也太香了吧！